生最好的运气就是遇见了你，你是我的同桌，我坐你隔壁。在这个单纯年纪，我不再是一个人，多幸运和你们在一起。此生最大的欢喜就是等到了你，是你带我走过校园青草地，从你借我的橡皮交换日记那刻起，我们一起努力学习。我希望